我给你摘了，中间带个大哨子的那个。不要穿的太花骚嘛。棉毛绒那个大衣那个多好，在这里。一家也不穿大衣。你说哪家？穿这件。从你们的角度，穿哪件？这件好看。啊，绿的。穿吗？穿绿的，行，穿绿的。穿这件，穿这个。就他爸爸比较讲究，爱干净，也爱漂亮，人看着很整齐。在陈家的相册里，这是一张不同寻常的照片。紧挨在陈世举另一边的林彪被剪掉了，而他背后是一段剪不掉的往事。主席呢，从这个接见大厅出来，登上主席台的时候，这些各军区的各个兵种部的兵种的领导人，在主席台上欢迎。在这种情况下，主席呢是路过我父亲，走过去以后，回头又来看我父亲一眼，上去拉了我父亲一次，让我父亲跟着走，跟着他走。我父亲，主席松手以后，我父亲鼓着掌又退回去了。我父亲呢是本来是犹豫了一下的，因为他知道这一步跨上去是非同小可呀。按照历来惯例嘛，那就是毛泽东在前，副统帅在后，还有其他的中央领导。那么我父亲作为一个是吧军兵种的领导，那只能是更后了。主席又往前走了走，回头一看我父亲没在，又转过身来，第二次把我父亲拉到前面去了。那当时的副统帅呢，主动的就退后了一步，这样呢，就是等于把我父亲呢在主席跟林彪之间居中。那这个当时应该是很敏感的。毛泽东的这一举动叫陈士举颇为意外，但又似乎感到意味深长。陈士举对毛泽东怀有特别的感情。1927年，他是跟着毛泽东一句一句读完的入党誓词。延安时期，陈士举牙疼，毛泽东破天荒地为他批了3克镶牙的金子。解放后，他这个工程兵司令还是毛泽东亲自点的将。1965年，就盛传主席曾提名他出任军委总参谋长，可是任命最终也没有下达。1971年林彪倒台后，中央曾找陈士举谈话，说主席准备让他担任国防部副部长，结果同样是不了了之。主席对我父亲确实一直不错，在接见我父亲的时候呢，曾经拉着我父亲的手，是吧？问过我父亲，是吧？要说山头，咱们是一个山头的，都是井冈山的。陈士举心里明白，毛泽东讲山头本意是为了砍山头，也许主席是为了避嫌吧。这一连串的费解之事，时常萦绕在陈士举心头，成为一个谜。多年以后，陈士举倒十分庆幸和感谢老人家没有把自己推到那么高的位置。在那个史无前例的年代里，这张残缺的照片却为他遮挡了许多风雨。当时廖承志的女儿丁丁、嘟嘟他们
是吧？那个何香凝给我爸写封信，说是想把他送到你们这单位来。所以我父亲拿着这封信以后，马上找到总理，请示总理，总理说可以办。我父亲这个部队，那就收留了很多这样的子女，也就等于说把他们家庭给保护起来一样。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感觉到当时也是顶着压力的，你属于走后门啊。913以后，我从海军调回陆军，当时我说爸爸，我说我就留在北京当兵吧。他说你不能在北京。那我说我到51师，到昌平。他说，哎呀，我给你选一个最好的地方，风景如画，环境又美，你到那儿去待上2年3年，好不好？我说那好。结果高高兴兴的到干部部我报到了，结果一走到哪儿去了？到山西的黄河边上，最苦的地方。陈士举把所有的孩子都送到部队当了兵，他固执地认为军营是最能长出息的地方。在孩子的脑子里，父亲既是爸爸，又是首长。你看我当兵的时候，我64年他去看我的时候，我见了他，我在这个门口准备进去的时候，我想，哎呀，我怎么称呼他？想了半天以后，我想不能再等了，咣咣一敲门，敲完门我进去了，一个敬礼，先立正敬礼以后，我喊那个首长好，爸爸好，我2个都喊上了，因为什么？我不知道喊哪一个合适。完了，他很高兴的笑了，他说坐下来，你到这来就叫爸爸，不要叫首长。我说好，是首长。有一次，爸爸检查儿子作业，发现老二宜宾的课本上乱七八糟画满了小人儿。爸爸眼睛一瞪，空气一下子紧张起来。这本书是你的吗？我说是我的。该打不该打？我不吭声。把手伸出来，伸出手来，我想他打一下疼，我一伸过来他就不打我了吧？啪，这真抽啊，抽的我手心上，那好疼啊！刚一缩过来，啪啪啪，那个鸡毛掸子抽在身上来了，打的哇哇的，这大哭大叫。我当时好几天都没有理他，在一起吃饭我也不理他，不跟他讲话。后来呢，还是父亲首先跟我讲和。那天下班以后回来，吃完饭回来讲，小斌呢，跟我看戏去。我曾经问过他，我说爸，咱们国家有没有原子弹啊？他不吭气儿，既没说有，也没说没有。其实呢，当时我完全是无意中的这么问的，因为当时因为我也还小嘛，所以我就是问，因为当时美苏里都有原子弹了。1958年，一份绝密的任命正锁在工兵司令员陈士举的心底。为了为核试验寻找安全的爆炸地点，他的飞机时常盘旋在西北荒漠的上空。我父亲勘探的时候，就坐在正副驾驶之间，一般那是领航员的位置。那时候领航员不顶用了，是不是？没有现成的航线图，让你怎么飞呀？对不对？那我父亲就坐在正副驾驶之间，那就要求他往里飞。因为当时飞机啊性能不行，从上头飞啊飞不上去，海拔高度啊，我记得当时那个海拔高度也就是能飞个2-3千公尺那飞机，因为它那飞机不像现在的飞机密封很好，上去就是8000米，咱们现在做民航，所以它那飞机呢大概飞到2-3千米就不行了，再往上上不去了。它本身你想啊，西北那个高原本身海拔就很高的，
所以他再升一点，他那山他没法从上头过，他必须得从山沟里穿过去。我父亲要求往里飞，就要沿着山谷往里飞，那就飞吧，硬着头皮往里钻。但是你不知道它的山谷里头到底有多宽呢？万一你要飞不过去，你可没法飞出来了，它里头没法掉头啊，你转弯半径没有啊，对不对？你就是死路一条啊！你万一没道了，或者堵住了，你拐不出去了，你就全完了。一支代号为7169的特种工程部队秘密插进西北荒漠，10万大军昼夜奋战带来的人马喧嚣，让沉默了10几个世纪的楼兰古国兴奋不已。而一位苏联专家看了我们2弹基地的建设计划，鄙夷地摆手说：“3年时间不可想象，在苏联，在西方，没有15年是完不成这样浩大的尖端工程的。” 1959年6月，苏联单方面撕毁了中苏刚刚签订的核技术研究协定。为了争这口民族志气，7169部队的指战员唱响了一曲豪迈的歌。许多年来，由于保密，人们并不知道举世瞩目的蘑菇云背后，有一支默默无闻的10万大军7169，而7169永载史册。风过去了，雷也过去了，岁月过去了，荣辱也过去了。当过去的一切都在这位老人心中尘埃落定，他在寻找什么呢？好像是在87年吧，我呢带着陈永贵副总理啊，原来那个农民，带着他的儿子到家里来。来到家里以后，先到楼上，以后正好炊事员把饭菜都摆在那个桌子上了。我这一赶到吃饭时间，又带这个朋友来，就不合适啊。我爸就问我：“你吃饭了吗？”我说：“我们俩吃了。”他说：“哦。”我说：“爸爸，你吃饭吧。”我们就跑到凉台上站着去了。完了，他让警务员叫炊事员就把那个凉台上那个桌子给我支起来，把里面的饭菜全端出来了。完了以后，他说：“你吃吧。”炊事员说：“你吃饭吧，首长在这吃饭。”我说：“那爸爸有饭吃吗？”他说：“有啊。”吃完饭以后，抹抹嘴，我就跑到里边去找我爸去了，跟他谈话嘛。这时候谈完话出来，警务员还有那个炊事员就告诉我，他说：“你在这吃饭期间，你爸爸一直站在窗子后面看着你们俩吃，吃的那么香，他开心的笑了。”
可能理解他的哪一点呢？因为我父亲从小是过继的，他是有自己的父母，因为我的叔叔、我的大爷他孩子没男孩，把他送到别人家，结果到别人家刚开始2、3年还好，几年以后他们自己生了孩子，对我父亲就感情比较疏远。那在这种情况下，我就能感觉出来，我的父亲他也希望有个温暖的家庭，但是他10几岁他参加革命就走了。这条旧腰带是父亲临终前留给儿子的，他曾经浸透过父亲几10年的汗水，陪伴父亲走过不平凡的人生。在近半个世纪里，他已被修整过多次。父亲走了7年了，他系着2代人之间的理解和爱。1973年，将军又回到自己奉献过青春热血的延安。我父亲站在一个山沟沟里站着，我就看了看，站了10多分钟不走。哎呀，我就问那些陪同的一些首长，我说老在这站着干什么？赶快，下面日程还这么多，赶快参观去吧。那个老专员就跟我这么说，他说你不要劝他。他说每一个到这回来的这些老首长们对这很有感情。他说你的父亲41年在这负伤的时候，就住在这个拐膜医院，就这个地方，现在已经不存在了。他就回想了就他自己，当时我看到我父亲眼睛里啊，泪没有流出来，但是有眼泪。中国现代文学馆珍藏着自1919年以来中国现当代文学史上有突出贡献的文学家的作品。它就像一条荡积着几10年新文学思想的大河，使每一个参观者都沉浸在新文学的魅力中。很多的手稿书卷中，这些手枪、子弹、领章、帽徽格外显眼，就像将军本人。在现代中国文学作家中，他是少有的军人；而在众多的战将中，他又是罕见的作家。他就是被称作文人武将的方。像所有的革命者一样，方志忠是一个充满激情、渴望改变不平等社会的热血青年。黄埔军校毕业后，方志忠投身到北伐战争中，后来他又跟随贺龙参加南昌起义。1927年大革命失败后，方志忠回到家乡湖南省华容县，参与组织湘鄂西秋收暴动。然而，由于革命形势的变化，家乡的党组织也受到严重破坏。为了找到党和组织取得联系，1930年，方志忠离开家乡，只身前往上海，从此走上一条崭新的革命道路。
他不是到上海去接党的关系吗？党中央撤出上海，结果没有接上关系。那么同年的30年的6月份，经过杨汉生介绍呢，就加入了左联。就这样，方志忠放下枪杆子，拿起笔杆子，在文坛上开始了对人民革命的摇旗呐喊和对国民党反动派的口诛笔伐。曾经是战士的方志忠拿起笔杆子，似乎更具有革命的激情。他夜以继日的写作，杂文、小说、诗歌、散文都成了他手中的武器。他的作品是比较早的描写上海和一些城市里头的产业工人的，其中有女工的，所以他这个描写的对象都是眼睛向下的，都是中国底层的人，是受苦的大众，这个是他的作品的很大的一个特点，也完全体现了左联所倡导的那些文艺的方向。后来这些文艺的方向在延安文艺座谈会里头得到了肯定。这本名叫《夜莺》的杂志是方志忠在左联创办的进步刊物。夜莺的叫声是夜里期盼黎明的歌唱，是国民党黑暗统治下民众渴望自由的呼声。他亲自为杂志题写了刊名。后来，夜莺与当时的杂志《海燕》并称为姊妹篇。1936年的6月份，我父亲呢主编了这个《夜莺》月刊，由鲁迅先生呢亲自提名，而且呢全力以赴的支持。他自己在上面呢发表了几篇文章。由于这个爱国的这个思想啊，抗日的思想啊非常浓，所以呢那个出了4期以后呢就被封了。鲁迅非常欣赏这个充满革命激情又颇具文采的青年。在残酷的斗争中，方志忠得到了鲁迅坚决的支持和帮助。每当与儿女谈起往事，他总是流露出自己对鲁迅的深深的感情。鲁迅先生呢，对这个夜莺呢非常支持。他先后写了几篇文章，一个是3月的租界，一个是那个写在深夜里，还有一个是无产阶级革命大众文学的几个重要问题。但是我父亲呢拿着10本夜莺杂志准备去见他，鲁迅先生非常谦和，对他态度非常好。后来他说把这10本书呢交给了鲁迅先生手中，但是呢就是谢谢您对我们的这个刊物的支持和指点，但是呢没有稿费。很郑重的说，稿费的问题啊，有的是要的，但是有的只要我们达到了目的，我们可以不要。他说以后我还会给你们再写一些文章。1936年10月，鲁迅去世以后，方志忠心中万分悲痛。他为鲁迅守灵，和同仁们一起高举无产阶级革命文学的大旗，继续新的战斗。1937年，日本帝国主义发动了全面侵华战争。国难当头，方志忠深感笔杆子的力不从心，决定再次投笔从戎，用枪杆子将敌人赶出中国。在参加战争前，他把同在上海南国社工作的妻子送回了湖南老家。到了家里以后呢，国民党的那个走狗的头子就盯上我爸爸了。有一天晚上呢，我爸爸呀正在召集群众开会，结果来了2个人。我妈妈呢一看呢不行了，知道了来人了，马上就偷着从后山里跑了，就跑到我爸爸开会的那个地方，就说你赶快走，他要来抓了，要杀你了。就是这一家呢姓汪，叫汪金盖，这个土匪头子派了人已经来了。后来我爸爸说那我们一起去吧，你把孩子放下。我妈妈说我不能跟你一块儿走，我们一块儿走目标太大了，你赶快走吧。在这种情况下，我爸爸就离开了我的家。方志忠的妻子名叫范淑涵，
因为共同的理想和追求，她和方志忠走到了一起。丈夫离别后，范淑涵带着年仅1岁的女儿，在家乡过着艰苦动荡的日子。她经常向周围的乡亲宣传抗日救国的思想，把对丈夫的思念深深地埋在心里。春雨连绵夜，深闺梦不成。欲起挑灯坐，又闻儿哭声。这是范淑涵写给方志忠的诗。夜深人静时，他总是牵挂着远方硝烟战火中的亲人。清明节的前一夜，我妈妈呢就出发了，到延安去找我爸爸。结果没想到呢，那个土匪头子汪金该呀，就派着他的侄子汪碧海和另外一个特务，早就跟上了。早晨天蒙蒙亮，然后这2个人突然就出来了，就是你跟范志忠离婚，我就让你那个今天不打死你，不然的话我们今天叫你上西天。后来我妈妈说的，那个共产党员有什么怕死啊？你们这些人那个尽是干坏事，我不脱离党，我就是要走。结果呢，他们呢就那个拿枪开枪，打了在这里打了2枪，把我妈妈打死了。当年的戏伢子方慧过早地失去了母亲，而征战沙场多年的父亲却没有一点消息。孤儿一样的方慧和年迈的祖母相依为命，在家乡过着动荡艰苦的岁月。49年的秋天吧，就解放了。有一天啊，有一个人呢，就拿着一封信，就问，就是看看，就念给你们听听，看这个信是哪家？念的就是，我是，那个，大革命的时候参加了革命，我的妻子呢叫范淑涵，我还有一个孩子和一个继母。一念到这里，我奶奶就急了，是我们的，是我的邢儿子的爸爸，我邢儿子的爸爸，你那邢儿子的爹，邢儿子的爹。了解到母亲和女儿还活着，方志忠心中既高兴又愧疚。全国刚一解放，他就我不知道怎么办，我也不喊他，我又害怕，我又躲。我爸爸呢，就一定要把我抱在手里，我就躲在我奶奶坐的那个凳子，我就躲在我奶奶的凳子后边不出来。我爸爸说：“哎呀，孩子，我抱抱你，我抱抱你。哎，我2岁我走了，现在你这么大了，这么高了。”回到父亲身边的方慧非常珍惜来之不易的学习机会。也许是承接了父亲血脉中对文化的偏好，方慧从大字不识的文盲，经过刻苦努力，最终取得了优异的成绩。有了一个读书的机会呢，我是白天黑夜的读，星期天也不休息，就使劲的念。我刚去的时候15个人，我考了全班倒数第1。1年下来以后，我考到第7名。那么1953年呢，经过自己的一番努力，我考进了北京师大女附中，这是当时最好的学校。相当不容易的啊，这相当不容易。我考到了这儿，我们班里边女生就考上了我一个。方志忠不仅要求女儿努力学习科学文化知识，同时也把勤俭的作风传给了女儿。我有一次有机会到他的宿舍，那时候住在农科院，他是64年北京南大毕业分到农科院工作。那个集体宿舍里，他那个床位啊，我一看他那个床铺上那个东西啊，用的这个被子褥子啊，中间居然有补丁，哎呦，我非常震动啊！我得看那个床底下，他那个脸盆和那个牙缸，就是那个搪瓷制品啊，就是那个瓷儿啊，都碰的破的这个一塌糊涂了，说比我用的还不如。对他意义非同寻常。